友善姐，珍珍姐，看到你们两个冰释前嫌，还这么会跟爸妈撒娇，我真的是太开心了。以后我再也不需要在两个姐姐之间选边站，而且两个姐姐我都爱，再也不会得罪任何人了。叶美啊，我看你是希望过年跟生日的时候可以收到双份的红包跟礼物吧？哪有？我看呢，你在说的是结婚的礼物吧？说什么啊？哎，别双傻了，你看你笑的嘴都合不拢了。我哪里是为了结婚才开心的？我最开心的是我们夏家三姐妹终于在一起了。郑素啊，今天一定是你这一生当中最开心的一天吧？是啊。哎呀，夏正松，你这个人就是命好啊，什么便宜都让你给占了。你怎么这么说我呢？不是吗？哎哎，你看啊，你有杨柳这么一个又贴心又爱你的初恋情人，又有于静这么一个又温柔又大方的太太，现在啊，风风雨雨都过去了，又有这么三个可爱又会撒娇的女儿，你说你命不好，谁命好？是是是。啊，哎，对了，昊天跟真真已经答应复婚了，我看是不是选了好日子，赶紧去拍婚纱照啊！哎，对，真真姐，如果你不嫌弃的话，不如让我跟严格当你们的伴郎伴娘，我们两个跟你一起拍啊！我看是你们两个自己想拍吧。不然就大家一起拍好了，婚礼的话就全部一起办吧。哎呀，快点过去啦！行了去了去了。哎，等等，如果这样的话，是不是只有一对伴郎伴娘，有点少了吧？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可不要跟你配一对。哎，你这人真是啊，当初你喝得烂醉如泥，可是我照顾你，你是怎么跟恩人说话的？真真，还是你可爱，起码人家知道什么叫感恩。喂喂喂，你不要以为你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就不敢说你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不要欺负我的妹妹，你要敢欺负她，我绝对饶不了你的。可以啊，这么快就联系手了吗？夏家终于团聚了，又恢复以往的和乐了，真是太高兴了。我买了那颗星星给你，叫做 Baby Jane。 Baby Jane， 有没有听见我说话？你愿意跟我生生世世直到永远？
下太多感动，是你的美，是你的爱，在心中满山花朵，知道追求什么儿时的真，成长的梦在靠拢，是你画的彩虹洒满了天空，我喜欢你，而且我喜欢你很久了。因为你，我不怕风雨，去追逐彩虹。是你给我的力量。你对于我来说。满山花朵，耶！起一个，起一个。知道追求什么？儿时的真，成长的梦，在靠拢。是你画的彩虹，你瞧。于静啊，你知道我这辈子最幸运的是什么吗？当然知道了，是拥有这三个这么漂亮的女儿。哎，不，她们只是我的骄傲。我最幸运的是这辈子娶了你。啊，这三个女儿啊，在我们面前，用她们的生命去诠释着爱情最可贵的真、善。美，而在你身上，同时也看到这三个元素：你的真，你的善良，你的美丽，让我成为一个最幸福的父亲。李静，谢谢你。因为你，我不怕风。都站好啊，都站好，准备照了啊。好好好，不错。